本期讲解一个利用一款 AI 工具实现图文带货中视频收益、视频带货等一起操作的一个项目，无脑操作月入过万就说 AI 就是人工智能大家看看课程目录，包括这个收益图、项目介绍、AI 的基础玩法，如何利用 AI 制作视频都有详细的讲解3节视频课，还有这个 AI 工具权限申请全部都有提供这是收益图，我们来看看，都是最新的，收益4万多这也是这是带货的收益也是非常猛这也是佣金收入也是非常猛14万块钱如果需要本套课程的话，大家同样打开视频说明区的这个网址，然后搜索标题的关键词，比如说是 AI 工具或者是实现图文带货，就可以下载本套教程了。